在最后呢，这个带大家看这个有趣的问题，老师给全班同学每人发一张相同大小的纸条，先不讲要干嘛，请大家在上面写一到十的某个数字，把纸条收回后呢，放到箱中，那放到箱中之后呢，这个老师说，我这些纸条其实就是说我们以后上课啊，我会把它抽一张出来，看数字上面写多少，我们就出几题当作业，这样，然后学生就哈，早知道我刚才就写一了，对不对？那现在呢，你还有机会，这个挽回，什么机会呢？老师说，我可以用两种不同的方案来出题，一种是我抽到的数目为 K， 本日作业初二可以减一题，也就是说抽到数目越大，题目就越多，对不对？最多就是19题嘛，最少是一题。方案二是我抽到的数目是 K 的话，本日作业初31减 3K， 也就是说抽到数字越大，题目就越少，最少是一题嘛，那最多是31减 3， 28题。结果呢，这个老师他自己拿纸条出来算一算，他告诉你说，我如果用甲方案出的话，题数的期望值会是13题，那你没办法换呢。就是说你可不可以算出在这种情况下乙方出题的期望值呢？那我们有两种方法做，第一种就是我们按照期望值的定义去做，那你看到这里写西格玛，你想说我不会算西格玛，那其实你不需要会算西格玛啦，因为这个西格玛只是一种把累加过程简化的符号而已，说穿了就是怎么样，抽到一的、抽到二的、抽到三的都去写嘛，也就是说它是一乘以 P of 一啊，然后二乘以 P of 二嘛，对不对？对不对？好，这样就是它的这个 K 乘 P of K 啊，然后把它从一加到我们是一加到十嘛，对不对？但是哦，我的意思就是说哦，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纸张里的数目的期望值。但它不是我们拿到的，我们最后会出题的期望值嘛？如果是我们出的题目的期望值，它其实应该是 E of T 哦。那你会发现它其实应该是二减一乘 P of 一加四减一乘 P of 二加这个六减一。乘 P of 3加20减1乘 P of 10，为什么我不把数字算出来是有原因的，在这里呢我们可以这么做，我可以把干脆把这个 P 都乘进来，所以你有2乘 P1 减1个 P1， 4乘 P2 减1个 P2， 6乘 P3 减1个 P3， 对不对？我们把2乘 P1 4乘 P2 6乘 P3 8乘 P4 到20乘 P10 抽出来，然后把负1乘 P1 负1乘 P2 负1乘 P3 到负1乘 P10 也抽出来，负号提出来，这样子。这么一来呢，这里呢前面黑色的部分，它其实就会是两倍的一个 P1 两个 P2 三个 P3 四个 P4， 它就是两倍的单纯的这个纸的期望值，就是我这个纸张里写的数目，写一几率二乘几率三乘几率，就没有去做这个二 k 减一，然后去减掉多少呢？减掉其实 p 1加 p 2加 p 1 0是一啊，可以吗？得出一个很特别的结论，什么结论呢？就是说这个 e of 甲。我们的这个题啊，改写甲好了，就用甲方式出的题目 ，E of 甲，它其实会等于两倍乘以 E of 纸上的数字，减一，刚好就搭配这个2 k 减一，
那如果你是有学过西格玛的话，它的写法会更流利啦。好，那其实我个人是觉得西格玛很值得教啊。那不知道为什么课纲把它拿掉了。你可以这么写，如果你们老师有教你的话，那 K 等于1到10。那甲方案的话是 2K 减1去乘上 P of K 嘛。对不对？那根据这个西格玛的计算，它可以拆成两组西格玛。乘加上这个负一倍的，那就变成减的 ，k 等于1到10的，就是1乘上，那我1就不写 ，p of k， 那其实就是我们刚才写那一长串啊。所以说西格玛这个记号只是把一串累加的过程去合并起来写而已，它并不是一个额外难的东西啦。那因为你这个每一项都乘2k 嘛，所以你是不是可以把2抽出来？那 k 不能抽哦，因为 k 每一项都不一样。对不对？我们刚才这样子写，你就会发现说，这个 k 是1，这是2，这是3，这是4，所以你不能说我抽 k 出来，但是都乘到2嘛，所以我把2抽出来。那这个 p 的连加是1，那这就是我们刚的意思嘛，因为这里就是那个纸上的期望值。如果刚刚解的也比较急，你没看清楚可以看这个。所以你甲方是出题的话会得到 纸上期望值的两倍减一啊。同样的道理，同理，如果我去做乙方是出题的话，会得到纸上的期望值的31减3倍。那这个我就不再另外展开来去说明，因为它的过程是一模一样的。用甲方式出题是13哦，那我们会得到一其实是 7, 然后再带进去一 of 一哦，会是3721哦 ,10。所以其实用乙方式出题的话，平均起来，不能讲平均起来，就是期望值是10题哦，期望值是10题。那事实上讲平均起来也没有说真的就不对了，因为我们的第二个方法就是从平均来看，那这个 mu 就是平均，就是说如果你已经学过统计了，那我们在统计学里面呢，对于平均的讨论有一个讨论的方式，就是说纸上数字的平均，因为我们讲说期望值就是加权平均嘛，所以说纸上数字的平均如果经过线性转换，如果今天甲等于甲等于这个两倍纸上数字减一啊，然后乙等于31减3倍的纸上数字的话，那么这个我们讲说 y 等于 ax 加 b 的话怎么样呢？ mu y 就会等于 a 倍的 mu x 加 b， 也就是说你把某一串数值里面的每一项全部都几倍再加几的话，那么它的平均会跟着一起几倍再加几。所以说纸上数字的平均会跟甲方案出题的平均刚好也是两倍减一的关系，可以吗？那所以说我们就知道说这个两倍纸上数字减一会等于 mu 甲13。所以 mu 值会等于 7, 所以 mu 乙会等于31减3倍 mu 值会等于 10。这个是我们从那个统计学数值经过线性变换之后平均也会跟着一起线性变换的角度来看这一题的。那因为我觉得它很有意思啦，就是说你可以把它跟我们学过的西格玛去做串联，你可以把它跟我们学过的平均去做串联，然后本身是一个期望值的问题，对不对？啊，照惯例哈，这章的最后一集哈，熊老师出来跟大家打声招呼。其实他刚刚一直坐在那个我大头的那个小镜头后面的右下角，我不知道刚刚有没有看到。那我们这就上到这里啊。